是去不老山做客了吗？怎么这么快就出来了？那地方无聊得很，待腻了，我就出来了。不老山再怎么说也是不朽的大教，能容你任意出入。哼，别是山门都没进，就被轰出来了吧？赵兄的说法很是幽默啊！快看，是太阳神树。加速过去。罗盘有异，快看！云风起了，发生了什么？那个船不对劲，快避开！是鬼船，愣着干什么？快调转船头！啊！哪来的锁链？困住了我的法器！他们登船了，准备战斗！越沉越紧，这锁链怎么甩不掉？啊！快来人，挡住他们！啊，你没事吧？死妮子，你是打他还是打我啊？啊，对不起，幸亏我命大没被你打中，要不然我就……赵启，赶紧修好罗盘，给咱们定位，不然哪怕空间传送都无法安全使用，其他事儿都逃出去再说。修复法器不能分心，你站着护着我。在这是解不开你锁链的，必须解决封印他法器的源头。你们别都傻站着，来了这么多鬼船，快想想办法！难道说真的要殒命于此了吗？未必。赵启，现在开始你盯紧罗盘，铁链一破开就马上定位。陈明，你刚才说可以空间传送是吧？等他罗盘恢复正常后，就交给你了。其他的人随时准备接应我。先生，10号，你这是要去哪儿？当然是直捣黄龙。
果然有人在搞鬼。那10几条鬼船越来越近了，罗盘的锁链还没断，这小子在干什么？别不是已经死了吧？不能把希望都放在那小子身上，随便找个方向，咱们先离开这儿。我相信他，何况他是为了救大家才孤军深入，怎么能抛下他？我也相信他。可以定位了。10号还没回来，等一等。逃命要紧啊！他那么厉害，自有办法的。逆天大奇缘一定在那树顶上，咱们快走。宁静祥和，真是一块宝地。宣明，我们再架桥过去吧。我感觉有点古怪。这里山清水秀，安全的很，能有什么古怪？既然诸位这么怕，我就先帮大家探探路。有禁制。这树孕育了星河，定是诞生了大世界之力，需要以小世界为触媒才能开启。小世界虽然很珍贵，也不至于寻不到，但谁会常年带在身上呢？我刚好带着，应该可以打开禁制。先试试呗，大不了被弹回来，让这位少男接住你，把你扛回去。
还是你下嫁红尘吧。等一下，别过去！大家把法力打到我身上，助推我冲破屏障！还不出手，是想坐收渔翁之利吗？道兄误会了，我等只是没想到道兄会被几个小辈打得如此狼狈。这么多尊者，完了完了，这次真的完了！就在这么近的地方，我居然没察觉到，好高深的修为！啊，世界宝盒，他怎么会有？帮我争取时间。好，交给我们。